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大家好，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蒙古恒（ （Lesser Sand Plover）， 又名蒙古沙恒，身长约18至21公分，展翅45到58公分，重量30至110克。蒙古恒嘴为黑色，脚黑褐至暗绿褐色，头顶至背部为暗灰褐色，有一黑色过眼袋延伸到额上、颈、胸及胸侧为棕褐色。蒙古恒（ （Lesser Sand Plover）， 主要于北极圈西伯利亚繁殖，冬天会往南迁徙至中国东南沿海、东南亚、澳洲等的渡冬。蒙古恒在台湾属于冬候鸟，每年10月中旬来台湾次年4月底离开，常于沙洲、沼泽、水田、河口等浅水的活动昆虫、蠕虫及软体动物等喂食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。 做好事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9日感恩。